现在就开始怎么样改变我们身体的这个怎么样化学成分跟分子结构，而且透过自己的意念，透过自己的意念能不能办到？可以。刚刚在教你们调息的时候，有没有身体发热？有没有？有。那你能够热到几度？热到38度可以吗？热到39度，还热到40度，可以吗？你说嘿，这样会发烧呢？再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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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们就可以上啊！再加热，你就可以飞上去。哎，阿难尊者啊，阿难尊者入涅槃的时候，是不是？他是不是入风巽三昧？有没有？有没有在经典中看过这个故事？入风巽三昧以后，他整个人腾空到恒河的上空，然后怎么样？上升出火，下升出水，下升出火，上升出水，然后把身体烧成舍利子。为什么？因为所有人都要来抢他的舍利子。他说好，每个人都有，不要抢的。他就自己烧舍利子给大家，然后就在恒河空中这样整个散开，然后大家就捡舍利子回去供养，回去拜。所以神通你会觉得啊，这个啊神奇啊，不可思议啊什么的，你理论上是可以分析的。哦，这样我听得懂。好，那自己实验看看。可是现在重点回过头来，那你升上天要做什么？你没事飞到天空去要做什么？那懂不懂？所以所有的定学跟慧学是要让我们怎么样？是要让我们怎么样？开发智慧的，是要让我们断烦恼的，不是要让我们得到特异功能啊，像杂耍的这个演员一样啊，是不是？哦，所以呢要讲理，要讲道理。那么呢，所以呢，理论思维在学佛中要说法，要让人家了解是很重要的一个能力。如果想要说法给人听的，这个能力也要培养。还有一个什么呢？工巧明啊，一些技术啦，一些什么的。还有一个什么呢？医方明，就是呢能够医众生的病。那么呢，在能够医众生的病之前，怎么样？要先学会医自己的病，因为你自己的身体你最知道嘛。那你可以不用当医生，可是你不能够怎样？不会啊，学着如何观察自己，如何觉知自己，然后把自己的这个怎么样身体的症状处理一下。所以呢，透过理论的思辨，学习我们对于法有非常好的说法跟表达的能力，跟分析的能力，这样子能够引导众生的学习。所以呢，我讲神通，讲神变，讲很多。我在大学的课堂里面讲，我说你不要无条件的相信哦。但是呢，从化学变化跟物理反应化学反应跟物理的原理来讲，这个是可能的哦。所以大家也都相信。我说，只是我的心念呢，操作跟介入的力量没有那么强的时候呢，我们怎么样？日子自己都过得很难过，更何况呢，身心能够自在，是不是这样啊？所以呢，在一方面呢，如果是在印度文化就是我们是印度人我们呢要谈医学，就什么呢？就用印度人的知识。好，那么如果你是西方人学佛，你就用了西方医学的知识。所以呢，我是东方人在汉文化的这个怎么样土壤中呢，我自己也有很深的感情，对汉文化中国文化，广义的中国文化对台湾有很深的感情。所以呢，我在讲医学的时候，我会用这个怎么样，《黄帝内经》，我会用12经络，这个东西怎么样，跟佛法的一个基本的什么呢？就是他回过头来观察身体，用一种不同的角度怎么样来诠释身体所以呢，今天呢要跟大家讲一天当中它整个的时序段落是怎么做的。它主要是什么呢？我用我们12经络。那么这个12经络呢，同学不要背它，好不好乃至于呢，那个时候呢，我在教禅修的时候呢，这个很多人也会跟我要说呢，师父能不能够给我这个教材那么呢，我都告诉他们说我会整理。可是当我忙到怎么样，晚上下课还要赶到台中去的时候我就没有什么时间整理。但是没关系，我们可以慢慢的累积那当然我也是希望呢，这个找一些同学帮助我所以呢，如果你们像那个琼美也很好那我能慢慢的积极起来。那么呢，这个希望比如说你们有些人可以觉得自己这个怎么样，模仿的能力很强的，可以表演各种可以模仿各种错误的知识跟这个怎么样表现出正确知识的这个我们就可以怎么样发掘这样的人才，我们来这个编一个这个怎么样教材
这样可以吧？所以你们可以锻炼自己。那有些人可以帮我做电脑的，有些人可以帮我这个怎么样？制作教材的，我们呢就来这个一起来做，慢慢把它整理出来，好吧？我现在先给大家看这个图我用汉方医学来讲来大家看这个图，有点模糊，对不对？有点模糊。它这个是一个时钟这个就是11点，这是3点。对不对？这样看得到吧？这样看得到一点可以吧？可以吧？可以那么这是一个时钟这是11点，这是1点，这是3点这是5点，这是7点，这是9点晚上的它凌晨反而放下面我们一般呢那个现在西洋时钟它放下面，这是凌晨的这是这个11点，晚上11点，凌晨的1点凌晨的3点，清晨的5点、7点、9点到这个怎么样早上的11点，有没有？那么呢，你看它这边画一个太阳，有没有看到？画一个太阳。那太阳不是7点起来的它其实是这个时候是怎么样？太阳最旺盛的时候。所以呢，我们现在我喜欢从哪里讲呢？我喜欢从这里讲从晚上的11点到凌晨1点，从这里开始讲。那么呢，晚上的11点到凌晨的1点从汉方医学的经络来讲，它是能走到胆经，胆经要排毒乃至于骨髓造血。这个时候一定要进入深度的睡眠所以呢，不可以熬夜，绝对不可以熬夜，熬夜很伤身那么呢，1点到3点怎么样？进入什么呢？肝经所以胆肝进入肝经。那么呢，肝是实体的嘛，对不对？胆是什么？囊状的嘛。所以你们有没有感觉，它接下来排都是怎么样？一个是囊状的，一个是实体的。那这个在汉方医学是一个阴阳的概念，一个先收进来，然后呢，透过实体的来怎么样做过一些整理。所以呢，在晚上的11点到3点，就是胆跟肝怎么样排毒这个怎么样？整个做最好调整跟整理的时候，所以这一段时间呢，要好好的熟睡所以呢，晚上呢，如果熬夜呢，熬到这个12点、1点、2点、3点，你那个整个身体的一些废物怎么样？它不能够透过肝好好的躺着，慢慢怎么样？它血慢慢回到肝，然后肝整个慢慢一直胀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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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呢一直代谢，一直处理，然后呢人熟睡，然后让所有的器官都休息。这个你没做到，所以第2天你会觉得很不舒服，对吧？嘴巴就破啦，然后呢就怎么样？感觉眼睛很干燥什么等等，都是因为这个的关系。那么常常这样做，身体呢就糟糕了。好。那么呢，到了3点到5点的时候呢，是走肺经，所以是肺气排毒，肺。所以呢，肝胆整个休息完以后呢，生机第一个是什么？呼吸。那么现在重点是这样3点到5点要做什么？它是肺经嘛，要排肺气嘛那么这个呢，我看到呢，这个有2种说法。一种说法是说，这个时段要起来练气。这个气是什么呢？你们不用把它，我这里所讲的气都跟气功没有关系，纯粹就是空气，不是氧气就是2氧化碳，好不好我的语言系统是很清楚的，你不要把它连接到气功，因为那个气功很复杂。以后有因缘我跟你们讲一讲，他们是怎么去处理问题的。因为我念哲学，哲学呢有一个训练就是什么呢？把语言文字的概念呢讲清楚。第2个本领呢，就是把简单的事情复杂化。所以简单的事情我可以说理说得很复杂，
那这样从层层的枝枝节节分析，但是有时候这些分析呢，对于怎么样啊？对于一些头脑他不想用那么多的人，他其实不需要这样的训练啊。第二呢，真正要实践，支离破碎也没什么好处，所以呢，要怎么样？要知道有点节制啊。所以呢，气这个概念啊，在中国整个道家整个中国哲学系统的气，跟这个道家的气跟汉方医学的气不太一样所以呢，我的气很简单，就是空气。好，那么呢，肺呢，它是要怎么样呢？要有2个说法，一个是说你这个时候要起来练气，我的练气很简单，吸更多的氧，排更多的二氧化碳，就是像我们在调息一样，这样子就好了，没别的意思。好，那么第2个说法是说，这个时候要熟睡，我看到2种说法，那你们觉得呢？你们听过的说法呢？是听过说这个时候要起来练功的，举手。3个，真的？1个、2个、3个。哎，举手，我又不会打你们，你们这样。好，3个，好，放下。那听过说这个时候要熟睡的同学举手，听过这个观念？1个。好，放下。其他人，我们听鬼，动作我们听鬼，出来练功。好，那么呢，我们听过要早起，我们就起来练功，好吧？那听说要睡的就去睡，这样。我告诉你们，它是这样。如果你身体不好，肺很虚弱，要懂懂，他肺气很虚弱，这个时候要休息。所以呢，他一直强调，我以前去看过一个中医师他这个怎么样？这个帮我把脉，然后他看到呢，我身体有点不太好，他就跟我讲说，你几点起来？我说3、4点。哇，他就开始很生气，开始骂人。当然他的骂我知道是怎么样，他就是可能是怎么样，太希望我们健康了，所以他就痛骂。你们出家人就是这样，那么早起，每个人身体都不好，就不行了，一定要能够睡过5点一定要6点多才能起床。我说你这句话回去跟我们那些师傅讲，他们一定会高兴不得了。那我笑笑，我没说什么。我的身体可能非常好嘛，我很忙我忙到这样，我的身体只要能够锻炼到我够用，这样的，我所有工作时间我都不打瞌睡。而且呢，不会酸痛，有没有？我静坐不酸痛我坐得很舒服然后每次忙碌的时候，我都很快乐，够用除非怎么样？我在比如说节下禅修，还是怎么样，好好的调理我的身体来怎么样，体力呢才能够更好不然有时候，比如说有时候早上我到高雄有课，那个高雄的课也是一直拜托我说好吧，那就去上课。反正呢，人在还有利用的价值，你就多用那么早上我要坐6点50几分的火车，是不是？那么呢，忙一天下来，回到学院其实已经是怎么样？9点多10点多了9点多10点多。那我那一天我要不要做功课？我自己要不要做功课？我有我的功课我不是教你们运动吗？那我自己是不是要运动？我教你们静坐，那我是不是要静坐？那我什么时候运动，什么时候静坐？不就是在6点50分出门之前吗？不就是在回来之后吗？对不对？所以我的身体调理到我够用，我就觉得很感动，对不对？好。那么所以呢，我们3点到5点，经络走肺经的时候，如果你的身体长期的怎么样？操劳，长期的虚弱，这个时候不要起来，你好好的睡，要懂懂。所以为什么我们对于初学者我们晚上呢结束的时候呢，会给大家一张功课表。那你们睡觉怎么睡？9点10点就准备怎样？好好的去躺在床上11点一定要入眠11点到3点好好的熟睡。接下来呢，如果你是初学者，我们都怎么说？我们这边有老学员，告诉他们，大声点。睡到自然醒，听到了所以这是初学的新生很多。你们要睡到几点钟？自然醒，好不好？你想睡到几点醒就几点，因为你的身体需要，所以你就睡。那睡到自然醒前提是有锻炼有禅修，有练功
不对？一切都调理得好，睡到自然醒。最大的允许范围多久？啊，没有让你们一辈子都睡到自然醒，哪有这样的？一辈子都睡到自然醒，那你们怎样？这一辈子都在做什么？所以就很麻烦，对不对？就会到老来会觉得说，我这一生怎么都睡光了。所以睡到自然醒，又有锻炼啊，饮食干净，作息正常，你只能睡3年4个月。你经过了1年、2年、3年、4年，你的精神体力越来越好，你睡不到，你不会睡那么多。自然醒会什么时候？3点钟你就会自然醒，这样吗？自然醒哦，我没有要你们强迫醒哦，啊，用闹钟，还用那个懒人闹钟。哦，还用那个什么，睡到不起来就床板会翻起来的那种，啊，然后都睡不醒，那个就是怎样，太昏沉、太疲倦了啊。你这样锻炼3年4个月，精神会越来越好。啊，还有一种这样，老人家哈，是不是都很早醒？那老人家是不是因为体力好、精神好，所以才早醒？是不是？对，睡不着。为什么睡不着？不是体力不够，你们不要认为说疲倦就会睡着呢。疲倦还有一点体力能够入眠，他才能够睡得着。体力慢慢的衰弱到没有能力睡着了，会很早就醒。来，这里今天是在吧？今天是不是在不在？来，告诉他们，你都几点醒？以前有没有1点醒的？有没有2点醒的？有没有3点醒的？你不要以为哇，那这个师傅。哇，睡到自然醒，1点就醒来，可以开始用功，比佛陀还用功，佛陀还中夜睡眠。不是，他那个时候呢身体不好，那什么整个颈椎有问题，所以那个整个气血上不来，整个脑络缺氧，然后躺在床上，他就没气了，睡不着了，他1点就醒来，2点就醒来，3点就醒来，这是一个警讯哦，这样越来越怎样，身体会越来越弱，越需要休息，越不能休息，身体越来越弱。现在好一点了吧？现在睡得着了吧？好，现在睡得着了啊。所以呢，在3点到5点会醒来有2个情况，一个是怎么样，很差会醒来，一个是很好会醒来。那么呢，醒不来的就怎么样？你还没有很差，可是不好，所以呢，就像我们在练习呼吸一样，啊，我们现在是不是都有呼吸？我们现在是不是都有呼吸？哪一种人不呼吸？死人。还有哪一种人没有呼吸？4禅以上，4禅以上呼吸可以停止。所以我们的没有呼吸都是怎么样？都是很差的，都是没有很好的，这样很好。所以3点到5点的睡眠也是一样哦，好不好？所以你们是初学就睡到自然醒，你们还有能力睡啊，还不会像老人家呢，已经没有能力睡啊。他那个时候肺气都弱了，肺气弱了，其实他睡不着。好，那么呢，如果我们锻炼个1年、2年、3年、4年，体力精神好，那个时候，差不多什么时候起来最好？就是3点到5点的时候可以起来，可以吧？东方鱼肚白起，啊，3点、3点半、4点可以起来了。你起来以后呢，开始做什么？静坐。静坐完开始怎么样？啊，伸展、锻炼、练功。全部都做完，吃饱了饭，坐下来，开始想要做事的时候，开始想找那些工作人员来做事的时候，大家说老板才6点半，你会多很多时间，那懂不懂？所以你身体越不锻炼啊，它在虚弱而没有完全的垮掉之前呢，你就会怎么样？睡很多，然后你所有的精神品质不好，心情不好，然后呢，你的时间都不够用。所以修行啊，修到后来怎么样？你会觉得好多时间可以用，好，是不是？好，所以呢，3点到5点走肺经啊，慢慢的我们朝向一个理想的目标，就是呢，把身体锻炼好了以后呢，3点多、3点半吧，3点半到4点，很自然的醒来，而且精神非常的好，哦，盘腿一静坐，啊，整个光明都出现，啊，身体非常好，这样才可以。那如果呢，起来静坐，就这样一直这样，那就去睡觉，不要勉强撑。所以呢，我们带的禅修呢是乐修，不要大家苦修，因为那个苦呢可以怎么样？零存整付嘛，慢慢把它付掉，不要一下子弄得那么苦，那么初学者怎么样？就睡了，
啊，你想几点起来就几点起来，但是有一个要求，早睡，可以吧？你要早睡哦，你不可以呢又熬夜到什么凌晨1点、2点、3点，然后呢你睡到那个什么早晨的9点、10点、11点，那整个时序完全破坏了。那么呢，时序完全破坏的人呢是怎么样？啊，慢慢他的轨道就不会再做人了。我们人不就是日出而作，日入而息，那才是人啊。那都习惯啊，昼伏夜出的，那是什么？啊，对对对，没错，你就准备吧，开始练习啊，开始练习，因为要当鬼，一下子也习惯不来，适应不了，所以现在就是呢，开始白天睡觉，晚上起来，这样好不好？练习白天睡到不知道哪里去，晚上眼睛亮晶晶，这样好不好？所以白天会睡的人啊，体力精神很弱，还在怎么样？自己的那个什么那个轨道，其实一直是往下坠，往下坠，往下坠，这样可以吧？啊，留意哦，留意哦。好，那么接下来呢，5点到7点做什么？啊，5点到7点呢，排便。啊，所以你们早上起床啊，有没有？早上起床做什么？啊，刷牙，因为我们口腔怎么样？啊，闭了一个晚上，里面的一些细菌，因为它没动嘛。然后呢，睡前要刷牙，好不好？你睡前没刷牙呢，里面有一些这个怎么样？食物的残渣，它就在里面怎么样？哎，就开始长菌，啊。那但是早上起来呢，刷牙，把牙齿、牙苔、牙垢刷干净，舌苔刷干净，那么呢，喝一杯温水，好不好？那么温水不要喝凉水哦，温水。那么温水喝下去以后呢，它肠胃开始呢，给它一个讯号，开始处理。那么呢，5点到7点，一般人正常的都可以在这段时间排便，你们有没有？有吧？好，很好啊。那么接下来呢，7点到9点的走胃经，所以早餐呢要吃好，要吃好，好不好？所以呢，而且这个时候太阳出来了，是不是？开始呢要动，不要坐。那你说，师父，我们今天都在做，我们是在禅修呢。禅修的那个什么静态，它整个那个整个生命力跟那个什么觉知力呢，是比你在那乱动，然后又怎么样？又不是乱想更好的因为这是修炼跟普通的那就不一样。但是我们还是觉醒完全的觉醒，是不是？那如果平常的这段时间不要去躺不要去睡觉这段时间越睡会越虚弱以前呢，我读中学的时候，我有个老师那么那个时候我们对养生也没什么概念，然后他就说呢，他那一段时间的，因为都是怎么样教晚班的课，就是教夜间部，他有段时间去教夜间部，那么夜间部就怎么样，上课上到10点多嘛，对不对？那所以回到家怎么样？东摸摸西摸摸，那当然还要再吃个宵夜嘛，东摸摸西摸弄了2、3点才睡，睡了以后呢，睡到几点？那因为是那个什么夜间部嘛，所以是不是睡到9点、10点、11点？那醒来以后呢，他就坐在阳台那边看那个什么菜市场人来人往卖菜然后来整理一下，然后下午才恢复精神，晚上然后上那个什么夜间部。后来呢，这样子经过一段时间以后，身体越来越虚弱，那他们都去看中医，中医就跟他讲说，后来问到他作息，说你这样完全不对。7点到9点，9点到11点，走胃经、走脾经，那个时候都在造血呢。所以呢，你身体不动，这样有没有？你身体不动，身体就没有一个讯号给自己说这个时候需要，它就不造血了。所以越来越虚弱，所以这段时间不可以睡觉，绝对不可以在那边这个怎么样躺着睡。所以说载我奏琴有没有？载我奏琴。孔子说怎么样？雄不可雕也。但是其实是这样，载我太虚弱了，他身体真的不好，载我身体不好。好，所以这段时间不能睡。会打瞌睡的人给自己一个警告吧，是不是往轨道走现在要练习一下因为那个鬼都是怎么样找，就这个时候他就没有办法出来了那我不要这样想，我的身体太虚弱了，所以这个时候怎么样？要出去晒太阳，要出去走，要出去动，那可以吧？所以我一直强调，在对的时间做对的事情。早餐吃得好6点半到7点吃早餐那么到这个7点到9点，9点到11点，7点到9点走胃经先吃饼皮
这个转化红血，将早饭早餐吃的东西呢，开始这个怎么样消化然后运转。好，接下来呢11点到13点，11点到下午1点有没有走心经？走心经。这个时候呢，血液循环加速。那么气血循环呢，由肺开始，一直顺时针，然后呢，它又回到肝，它就这样到了。所以我们现在到了日正当中，所以呢，古时候呢，这个怎么样？这个死刑犯有没有？为什么都在53克？他那么一砍呢，血呢就比较大量喷，这样的。你晚上都要去抓出去砍头，怎么样？他血呢没有那么配合，流量没那么快。他其实古时候的人，他们有时候生活呢是整个跟着天地的律哦。我们现在是整个乱了套因为自从发明电灯以后，电灯一发明，你灯一开，你就可以一直做事嘛。所以你就开始会日夜颠倒。所以呢，那过去是怎么样？他看着太阳出来，他就做。那太阳，那你看人类在这样子的这种业力，就是在整个人道的业力中呢，他太阳出来就发明出来，他就是叫我们要动啊。那太阳下山了，我们就是要休息啊。可是我们现在怎样？整个颠倒，因为晚上可以开灯，还有怎么样？开冷气，冷气一开，它本来是夏天就是要出去排汗，就是要大量的，它热力一出来，整个身体的那个什么，一直往外推。所以呢，为什么说冬病夏治？就冬天湿寒郁积之气跟血怎么样？夏天的时候它热，一直往外排，就大量流汗，大量喝水，这样身体就健康。可是现在不是灯一开，晚上做事，然后怎么样？窗帘白天关闭密，这样睡觉，然后怎么样？一热赶快开冷气，然后所有的那些怎么样？废水、废气、燥热逼在里面，身体怎么会健康？是不是？好，那么呢，中午的时候11点到1点当中，所以你看我们过的生活是很健康的你们在禅修中过的生活非常的健康。11点，我们11点半我们就吃饭，吃过饭大家做什么？出去走走，散步10分钟、15分钟，你去躺，因为这个时候，因为呢整个的走了半圈的循环了，躺下来，让自己的心气呢调一调，让它休息一下。所以中午呢休息一个15分钟、20分钟乃至30分钟，非常好。那么再来呢，下午的1点到3点，他走小肠经。这个时候呢，所有在肠胃中消化的东西呢，都要到小肠了，开始就开始一直赶快吸收营养什么，而且小肠对应是什么？对应心所以很多到后来很多的这个西方的这个医生对于小肠小肠里面怎么那么多的这个怎么样这么样子多的这个神经传导血管，还有一些感知的那个，全部都在小肠里面。所以小肠呢，就像我们第2个感知的心脏一样。好，接下来呢，下午的3点到5点。那么这个图呢，如果大家想要，不然呢，我们就看我请哪个同学，我们就贴在哪里，好不好？那你们可以用，不然呢，其实网络上抓也有，好不好？12经络的这个蛮多的。那么呢，下午的3点到5点走膀胱经，所以这个时候呢，喝水最好。那什么时候开始喝呢？2点多开始喝，慢慢喝，慢慢排。所以你们有没有感觉早上起来走肺经是不是排气？吸好气，排废气，有没有？吸新鲜的，然后排掉。接下来怎么样？是不是排水？那个什么大肠排便，有没有？排气体，排固体，然后呢排液体，它就这样，整个。好，那么下午的5点